咱这是历史和平台湾文化广播电台，咱这节目是电脑543。来，今仔咱要讲有关这个电脑甲这个环场音效就是叫做 surround sound 这个物件。因为咱若听到讲这个环场音效或者是讲环绕音效啦，意思来讲非常逼真非常逼真的一种音响效果。那讲大家更较有了解的，就是讲你去看电影的时阵电影馆内的音效就是一种环场音效。现在的电影馆拢设备拢足好的电脑有法度做个环场音效，但是你厝的音响就不一定你若买一般音响也没有什么环场音效，就是立体声就这样。电脑讲起来电脑的这个附加价值足悬的伊若要甲你处理一寡代志咱一寡譬如讲做作业啦、找资料啦还是工作的需要，但是它附加的东西就是伊的这个音响效果来讲讲起来袂输咱厝的这个音响主机，但是它比较欠缺的就是讲伊后端就是讲这个电脑后壁你要个阮的声音表现出来，后壁嘛是要有一寡音响器材。什么音响器材呢？就是扩大机amplify 而且真的要做到环响音效的话，那个扩大机不是一般的这种立体声的扩大机，你必须要买环场音效的扩大机。通常这个环场音效它的使用喇叭是不止2只不是一般我们说的立体音效的2只若要讲到这，咱就要问咱人的耳朵，咱人的耳朵讲起咱人的耳朵实在有够厉害咱伫听咱周围的声音，当然有当时你的额头去听，但是你要额头进前，你一定有先着听到声音是阮哪来，再想讲额头去看。咱的头那是对着正前方，你可以分辨到你周围360度任何一点发出的声音根据一些这种实验人的耳朵的分辨的方位大概介于3度到5度之间咱免讲3度遐有3度的意思就是安怎我们的圆周360度嘛360度所以3度等于有120个点，如果你发出声音，你耳朵大概可以分辨到其中那一个点是在哪里发生所以讲给足厉害不然呢啦，咱听物件不是讲干那听咱周围360度那顶头的呢下骹的呢，所以讲咱的听觉是一个球体上面的声音都听得到，你总是会听到屋梁上面老鼠在跑吧你也可以听得到地上老鼠在跑吧我讲有顶头的飞行机啦讲涂骹你也在郊外涂骹落叶声那个涂骹的声音你嘛听得到所以说我们的耳朵非常灵敏我们听到声音不是讲跟它这个平面的365度360度啦是涵盖上下一样360度啦，安尼多少度的立体空间，迄都唔知要怎讲啦所以讲你更加好的音响，更加好的这个器材，你要模拟出人类听到的声音，可不可能呢？
几乎不可能了自然的声音，你只能模拟到自然声音那个音质或者比较粗略的这种那个方向所以说你更加好的这个音响嘛是要来应付咱的耳朵是还个无够的，但是这不要紧啦听音乐毕竟是听音乐，但是我们也要把它做得比较宁真一点所以讲人类在追求这个声音能够听到声音的过程中，我们就一直朝着这方向一直在进步上开始的时阵，咱有声就好，有声音就好最主要是我们想要把这声音把它形容出来就跟咱若是讲发生什么代志，古早人就是甲写出来嘛迄阵还佫无法度写时阵，就是用迄个刻在乌龟壳上面的甲骨文完了不管用啥啦，要想办法把它记录下来啦咱讲罄竹难书就刻在竹仔顶头啦竹仔用完佫无法度表现出你想要讲的话啦要叙述的物件，咱要记录下来拢足简单但是有一点要记录声音怎么记录我相信没人能记录啦你看到很漂亮的画面你可以用画图的方式把它表现出来我毋捌去过，我看到我嘛知影讲这有偌水，但是声音你甲讲迄声音偌好听拄偌好听你要怎去形容你敢若讲我迄声音敢若邓丽君的敢若曾雅文的我唱足好听咧足甜美你若毋捌听过这种人的声音，你嘛无法度感受讲到底声偌好听你真的要让他听他才知道。所以说我们开始在古早时代了，开始就在研究怎么把声音记录下来跟记录一个影像记录一个文字不一样，一段话不一样，你要记录声音确实是有难度。结果我们伟大的发明家爱迪生他不但发明了电灯泡他也发明了留声机上面叫留声机，就把声音留下来刚才我也可以跟他玛丽有一只小羊那轰动全世界呢他怎么记录，他就是利用声音的波动在一个版面上面去刻蚀这个去放大，然后去把声音刻蚀在上面，然后播放的时候一样就拿那个刻蚀过的这个记录，然后经过一个咱所谓的唱针起码叫唱针拾取那个声音，再经过放大放大蛮用电用什么？用传统的这一种喇叭把声音放大然后你就听到声音了这是人类把声音重现的一种方法随着科技进步开始一些电学开始咱的音响一天比一天进步，一开始用那个单声道了 mono 这个物件出来就以前的古早的这个收音机还有无线电的时代拢透单声道的然后呢接着还有开始就一直进步进步到双声道到双声道的时阵，伊的记录方式讲起来并不难就是安怎呢？把单声道把它做两个嘛拾音器也就是麦克风两支嘛，倒边放一支，正边放一支录音录完音以后，再把录完音的东西再经过播放的装置在你的前
前面的左边、右边播放出来，安尼你就听就爽啊，安尼讲叫做立体声，若是讲这个录音的时候，你的那个环境是一个乐团啊，左边是鼓手，鼓手别放在左边了，鼓手通常都放在中间的或者是中间偏右一点比较多了piano 钢琴放在你的左手边了其他的什么小提琴有的没有的摆在中间了为什么喇叭啦，他们拢放在右边了歌星歌手现在没人讲歌星歌手徛在舞台正中安尼录起来时阵你就听到啊，你目睭开给你也听，你嘛知影讲这个舞台的布局是怎样这立体效果都出来听了嘛就舒服但是人类永远不会满足就开始想说我刚才听到头前后边讲你咳嗽我无听到呢，咳嗽虽然不是音乐的一部分，我嘛想讲要感受真正那一种情境的有人你拍手扑所以讲进步到用四声道四声道就是后边嘛要有声音出来不管安怎嘛头前你演奏嘛有回音所以讲咱的演奏厅较好的回音效果已经减少到很低回音较好听无回音有当时嗡叫嘛歹听，但是嘛有迄个需要后边有的声音万一你来讲你欣赏音乐你是即马诚侪迄个这个你的即寡咱讲迄个 C 位啦上赞的迄位拢伫乐队头前有可能边两边嘛有乐队呢嘛有迄个交响乐嘛是安尼你记开迄个开迄个好的这个交响迄个音乐厅听开始人的乐队毋是讲伫正头前咧边嘛是有咧像迄情形的时阵你就需要讲听到正正的四声道比如讲周围的声音都要听得到所以讲的四声道的出现但是四声道越来还是越不够啦你看电影的时候四声道就不够了啦这已经增加到多少六声道也就是说后面也有我旁边不需要有吗？所以前后左右四支左右代表是后面的左跟后面的右中间的左中间的右也要咱们六支愈来愈咱的由俭入奢易愈来愈要求愈来愈多个爬机甚至顶头还吊喇叭咧若拄着有打雷的声音我也有听得到那个大地震以前有一个电影大地震那个效果以声音还有震动那个你感觉临场感足足的可能一个电影可能少年拢毋捌看过但是你即马想要看嘛看会到自己想办法反正现在网络很方便而且你要去买也可能还买得到打一个片呢叫做坦克大决战坦克大决战这片真的是有史以来耗资最多了咱莫讲迄阵的钱然后以那个物价的比例算来最多的一个片子隆美尔将军这坦克大决战剧情咱就莫讲啦咱讲迄阵坦克大决战要上映的时阵咱台北市咱外县市可能都毋知台北市三间深有深制的电影院一间叫做叫做新生一间叫做乐生一间叫做国生拢叫做生什么叫生可能对声音比较重视
不但这样啊，它的萤幕也是宽萤幕，超宽萤幕，不是我们现在什么16:9，也不是20:10啊，更加宽现在讲到这三经呢，因为要播放这个，要演出这个坦克大决战呢，电影馆小给你休困一下要增加设备改善设备，无你放出来这个电影无迄个效果因为我是院环境国生戏院的动静我都知道了更何况同学是小开以前的这个远东大中华阮兜就是一口中央所以有一个人看电影常常拢差不多拢看免钱的啦同学拢会甲你带入去但是你若拄着迄个大片你想都不要想，乖乖去买票了好啦，还是题外话咱就要讲因为这种效果就必须要改善设备，改善什么呢？最主要改善音响效果了。萤幕要改善的话那个工程浩大最主要要做出那个环绕音响所以讲环绕音响不是一个便宜的东西一般家里要弄环绕音响你若不是透过电脑用电脑去听做环绕音响，你去买遐音响器材，要做一个环绕音响，要做一个家庭剧院较标准的不是讲这个较两光的较无啥的，敢若有声的效果也是有限的迄可能开几万块都有啦但是你若要做一个较好的效果较好的你干那一支喇叭就几万块啦看几支喇叭一般咱环绕音响大概连喇叭啦那一种简易型的喇叭低音都是靠中低音的但是你若是讲要做甲一个像咱有当时去参加音响展去参观咱去看到遐器材那真的你就连想都不要想了，那个都100万级的东西啦。但是咱有法度家里欣赏到那么好的音响嘛？其实也不需要花那么多钱最主要你要有器材器材如果你用电脑现在电脑的音响效果就好还有媒体最重要是媒体，你国家较好的效果，你若无媒体你嘛无法度表现出来所以说咱耍电脑的人还是你厝有电脑的人你若知影这个你可以用建置一个叫做迷你型的穷人这个环绕音效的一个欣赏音乐空间要怎么从呢咱知影咱即摆影片咱即摆的电脑甲以前较无同款，以前的电脑不管你偌紧偌好啦它的声音有关于声音的输出都是3个类比的输入跟输出电脑的后壁咱会看到3个耳机插座3个耳机插座，一个是绿色的一个是迄个粉红色的一个是蓝色的这3个都是电脑对声音处理的一个3个输入输出的插座跟外面连接的东西。绿色的就是要你接喇叭喇叭咱凊彩接2支喇叭有声就好甲插落去迄个粉红色的基本上它是一个单声道的输入互你接麦克风你用来讲话声音透过麦克风用来去电脑去做后续的处理另外一个就是蓝色的这个蓝色的
跟麦克风是感官是输入的一个插座，无同款的所在，就是伊的输入是立体的两个声道的对了那不但是立体，它的输入跟麦克风不太一样，麦克风一般那个输入都是属于叫做高阻抗低电平的输入电平比电低啦电位的水平也就是说它的这个输入允许的讯号可以很弱可以很弱，它还是可以放大到可以使用的阶段。那是 line in 它就不是，它的放大率也就是所谓的贝塔比这个麦克风输入低很多然后它强调的是什么呢？强调的就是声音输入的频率响应还要够要够又够宽你到输入电脑的这声音才袂失真你到时你记录起来拢是数位化的物件所以讲它有不同的特性咱来讲迄个麦克风，我讲一下麦克风一般电脑输入的麦克风那个输入电频都算是比较低，所以它要经过比较大的放大的电路，然后在放大过程就有杂音的问题麦克风收音本身也有比较有大的这种环境杂音的问题，但是对电脑来讲这都不是问题，因为电脑在处理这些不会用传统的类比方式，用这个所谓 RC field 就是电阻跟电容组成的这种滤波器它包括还有很多啦那滤波器的结构排型滤波器一大堆，用这种传统的你不管你再怎么传统跟数位的处理这个杂音的方式是完全不一样所以说这个也不用太考虑，而且这个成本几乎是没有成本，因为它没有硬体的元件，几乎都全部透过数位处理数位处理没有什么硬体的问题完全是软体在处理好咱就要讲落来这声音的输出嘛同款同款以前端全部是 digital， 到最后我们才经过一个 converter 就把 digital 转为 analog 数位转成类比输出输入也一样，所以说在电脑端这边它的讯号源虽然固然是重要，但是它的耐受度就悬的啦不管你若是讲足好的音源还是讲你足歹的设备出来伊同款用来给你做一样的那种品质重点就是你外口你吃的物件你的外口比如它的输出你吃的音响设备那是较好的，它表现出来的当然就较好你若是两光的这个amp出来的声音你就不可能会好嘛输入嘛差不多啦咱今天要讲的是这个输出要做这个反响音效，所以讲这个输出来讲一般咱的立体声传统的这种电脑比较古老的电脑比较平价的这种电脑，它的输出就有输入音响的波纹有3个洞所以说它的输出这个 amplify 这个放大器那是要求比较好一点，声音也不会太差
但是咱若是要做个环绕音效的时阵，都无共款啊因为环绕音效毋是单单2支喇叭尔伊有可能上最有加可能加8支喇叭咱所谓的7.1 7.1这个都要8支喇叭伊个标准的配备咱即摆就讲这个一般电脑咱3个空的，这算比较阳春的电脑，而且呢也算是比较平价了文书级的电脑若是这个电脑较新的，你若有 HDMI 那没话说，那你要7.1啦那都是 OK 的如果说传统的数位输出传统的这个类比输出你应该看到伊的声音有关于声音输出的插座都不是3孔尔，它有6个洞你的电脑后壁你要看就是有6个孔3个孔一个同款是绿色的，一个是粉红色的一个是迄个蓝色的另外伫伊的边仔嘛有3个孔一个是橘色的橘色的大部分拢橘色的啦另外2个孔是黑色的拄仔甲伊摆2排加出来迄3个孔是啥物件呢？迄个橘色的迄个孔就是低重音甲中央喇叭咱知影咱前置喇叭咱头前有一个左边右边中央有个放一个喇叭迄个叫做中央喇叭有的若较功夫的伊毋若中央迄个中央喇叭，伊个中央喇叭佫分做2个一个就是中央喇叭，另外一个叫做低重音喇叭迄个输出就是伫迄个橘色的橘色也还有2个黑色的黑色的这个插座连接这个橘色也加这个叫做中置喇叭，也就是中央喇叭。若是讲放在你的客厅、你的音场的时阵，这2支喇叭对你的左手边、右手边这2支啦。头前的反头前的过来就是这6个孔下骹还另外一孔黑的一孔，这孔就是叫做后置喇叭、后方喇叭啦甲咱前方是对称的放在咱身躯后壁迄2支，所以讲安尼算有8支喇叭有的人是甲讲7.1真的就是8支有的较简单的买到的喇叭敢若5支尔4支前后左右佫一支中间低中音爱看你的介绍你的要求所以讲这个家庭剧院的喇叭基本上它可以这样配置在电脑上面它是提供这一种环境给你你要不要用到那个阶段那就看你所以讲咱你讲的立体的传统的立体 stereo 这种音响它的造价它就2个暗谱尔嘛2支喇叭你若讲从到8支喇叭的时阵，你想看觅amplify amplify 爱8支爱8 amplify 呢？敢若你买4台音响共款啦虽然讲为要求的前后左右当然左边中置喇叭会有不同低中音跟前面的这种中间喇叭它要求也有所不同，但是 amplify 也会有少许不同，甚至有的用分音器来取代嘛有。
不过不管怎样啦，伊的成本会高出很多很多啦。咱里面这个家庭用的这种家庭剧院，有时候价格连喇叭，便宜的也不过是几万块而已嘛，然后甚至2、3万块都有啊。要电脑里用的，有的也免1万块嘛，有啊。查一查呢，查它的输出功率，还有真正它有那么多 amplifier 去推动你那一些那么多的喇叭吗？这个就有带你去商榷了。好，咱小休困一下，较等下再继续。大家好，我是基隆市议长童子伟。你即马收听的是上介有台湾味、上介有国际观、政治、经济、民生消息，互你一手掌握的 FM 97.3绿色和平广播电台。大家好，我是中山北松山地委候选人谢佩芬。11月30号周四晚上6点，邀请您参加佩芬的竞选总部成立大会，荣兴花园喷水池广场，赖清德、赖长将亲临现场。郑弘仪、卓荣泰等大咖亲自相挺。11月30日礼拜四晚上6点，荣兴花园喷水池广场，让我们一起下架14个月内连选了3次，史上绕跑最快的王宏威，让谢佩芬及罢婚阿婚翻转中山北松山。大家好，天气渐渐凉冷啊，珍龙小馆再一次推出3种的健康餐，要来回馈给咱的好朋友。第一种，咕噜四丁加甜猪卡；第二种，高山真珍贵香凉甜卵排；第三种，中破西麻油甜猪卡。汤头是真赞，退冰了后，电锅甲吹好烧，面线沙沙的，甲放在汤内底，简单好料理。每种2包，总共6包，原价1980块。为着感谢绿色和平的好朋友，买1份要搁送1份哦，总共12包，嘛是同款1980块。请把握良机2973040929730409，货到付款，感谢，谢谢。住在极北的小信，小时候妈妈过世，与渔夫爸爸相依为命。但有天晚上，大海带走他唯一的依靠。在台湾，有许多像小新一样遭遇急难的家庭，需要我们伸出援手。我是朱卫英，让我们坐在最少的身上，陪急难家庭走过疾风暴雨。请捐款支持1919爱走动急难家庭救助计划，1919要救要救。爸爸，老师讲这零检团要对生活开始做，爸爸你敢有做？当然有啊，我最近就换这零点哦，上济当先8拍油，就算涂骹蛋嘛较袂出去，省油钱够安全。老师讲，省油就会当减少二氧化碳，开始做好节能零排放，环境就会更较好。那你爸爸，省来油钱能够会当搁去落赢一届哈？无问题，咱即马就出发。节能电啊，走出节能新世代。以上广告由经济部能源署提供。阮拢是伫这在等待，看你轻松过日子，想你想你，91.3 咱这是绿色和平台湾文化广播电台电脑543的节目。来，今仔咱哩讲有关这个电脑甲这个环绕音效这个代志环绕音效是一个很花钱的一种音响器材但是咱能够利用咱的电脑有这个输出咱能够做一个所谓的穷人式的环绕音效，咱效果啦也可以达到但是你讲要比这家庭剧院这款就标准的这款的家庭剧院的设备第一个它的一些效果啦音质当然是没有可以批评的啦但是咱那种电脑咱买应该做出来虽然说声音没有它大声，但是这个效果我们是可以做得出来继续咱来讲，咱若是讲咱已经具备有这些设备
若是讲你用电脑也好，然后当然你会去买一个较简单型的电脑的用的这个环绕音效的这种喇叭这种设备当然你要注意到，它是一种是属于模拟的方式，还是真正的这一种这类环绕音效如果说咱那家设备拢有以后，我们会面临一个问题，什么问题呢？就是咱无媒体什么叫做媒体？就是咱无这个播放的这一些素材啦，这个鸦片啦、音乐啦通常我们拿得到的这种素材，这种媒体都是立体声都立体左声道、右声道这样啦。但是你有这些设备的时候，你希望能够听到真正的这种环绕音效但是很抱歉除非你拿到有这种环绕音效的这种音源电影都有啦电影都有不是你去看一下电影你就知尤其那种动作片那种比较大卡司，它那个效果就是环绕音效那大厝的大概你来用立体声的音源来听环绕音效，当然有较好听但是并不是很真实说实在啦，我们咱的耳朵足乖的足好分辨的啦到底真的是环绕音效或者不是环绕音效，咱耳朵一听就知道嘛声音来源就是这样没有让你感受到那种西部片，在那个西部荒野在大峡谷你背地照两面，你左边照右边，前面照后边，战争片飞行机问后边来，飞弹问头前来，上面乒乒乓乓那一种效果除非你真的你就有那个这个蓝光的光碟片或者是你的有那种来源所以那种影片的来源、媒体来源，否则你要听到的大概机会也不多啦。但是怎么讲呢？网络上倒是有呢网络实在是太厉害了当然有一些这种东西大概版权跑不掉但是你要去找一些测试用的东西倒是蛮多的满足一下我应用真是不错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去做讲到这那一般人就这跟他立体声咱的设备已经用达到家庭剧院有这种7+1 7.1了这种效果的这种聆听环境的时候，咱们会模拟出这种所谓的环绕音效这个物件那讲到这模拟的声音都要讲咱开始讲的立体声演进到4声道的时阵，这段时间的进步。早期咱听到讲立体声，拢听足久从这个卡式录音带拢立体拢立体足赞的唱片第一张有立体声的唱片嘛出来当然比录音带比较晚比较早了录音带后来就发现更容易去表现所以讲这录音带开始就有这个物件，然后在那个录音带的在之前，所谓的那种 open rear 叫做开卷式录音机开卷式录音机大概没有多少人有啦，那种是很高价的东西，一台叫大台啦它录音带不是像现在卡式的这样按了嘣就跳出来就用来收起来要收的录音带
我要听录音带的时阵迄毋是一般的人会晓要经过学习，它是2个大圆盘装在机器上面，要把那个带头拿到另外一边，然后把它装上去，然后你就播放的时候看2个带子在那边旋转，跟它早期的电脑的机房。电脑机房来记录东西也是用那种磁带讲简单的录音带啦同款的原理。迄阵迄个机器足贵的，无人买得起啦。讲实在无几个人买得起。迄阵就有4声道，就在那上面。因为迄个磁带的跨度较宽，甲即卖的卡式录音带跨度迄拢差不多2-3倍就快，所以讲它可以录很多音轨，每个喇叭就有个音轨那每个音轨就是有一个麦克风去收音录起来，把它记录在上面，所以它可以记录到4个声道甚至有专业的8个声道都做得出来了，没有什么问题像那种4声道对，上早期的咱叫做啥？叫做 discrete 叫做独立4声道，真正的4个麦克风去录出4个声道的声音不是用模拟的方式有人那个东西因为太贵了啦没多少人用得起，包括卡式录音机买大家拢足流行的，郊游拢爱去看一台卡式录音机用来放录音带迄阵算足流行的呢愈做愈细只，到尾变 Walkman，Walkman 到尾进步到变用 CD Walkman，反正足多啦这个进步的过程足多。其中有一个物件叫做夹式录音带，可能咱像这么少年的，我看连听都毋捌听过，但是对这个4-5年级的咱这朋友夹式录音带，我相信你一定看过，你嘛用过外口以前你卖小肉粽涂药鸡拢真侪用这个夹式录音带。现在用呢，夹式录音带是 endless 意思讲没有结尾的录音带但咱一般录音带A 面放完要放B 面你就要去翻面买后迄个录音机做个较好不用翻面的它自动翻面，它不是一个机器人把你的录音带拿出来翻面，它是把它倒着转回来啦某一种录音机啦那个不一定实用了最实用这种所谓的夹式录音带，它录音带没有带尾也没有带头，就是循环啦的录音带反正就装在内底内底比如说放10条歌播往最后一条的时候都是第一条的头所以讲它就在循环你莫看迄个物件两公而且无讲偌贵大部分迄阵拢伫做啥卡拉 OK 带但是迄有一个足好的功能安怎讲呢？因为它带子很宽还要记录的这一些声音它可以记录到4个声道。那时候唯一这种便宜的4声道音源就是夹式录音带。迄阵的时代除了来讲有这个那个真正的4声道音响它的音源来8%拢是拢是夹式录音带而且它录音也录得相当的不错，真的4个声道非常的就是独立，完全不相干你如果说你家里真的4声道4支喇叭摆4个角落，用那种夹式录音带去播放的时候，你会感受真的是4声道看
听到那种效果，一匹马一部车子就在你的周围这样环绕，这样跑来跑去，那是真的可以欣赏得到哪一阵这个讲起来也不是花很多钱，但是在今嘛来讲，迄个物件无完全销声匿迹。但是取代的就是我们现在环绕音响一堆但是真正的有到那种效果还不一定有嘞但是如果是你是电脑，你有在玩电脑，你要回复到以前那种有那种听觉感受跟电影的感受，是不需要花很多钱，因为电脑办得到。好，咱即摆就继续来讲。这个因为四声道他那时候是把两声道去用独立的方式那时候他是用两声道去，有的是独立的嘛，独立音源有的是用两声道去模拟出来的，用两声道模拟出来的四声道，我们那时候有很多方式就好像这个 FM 也是立体的，跟 AM 不一样， AM 都是 mono 都是单声道， FM 立体一样是一个声音一个频道传出来，为什么立体？当然它有它的做法这个跟我们现在要讲的这种模拟声道有一点相似，它是利用相位加成的方式那 FM 咱们这个叫做 MPX 在 FM 收音机有一个亮灯，有一个小小亮灯，当 MPX 启用的时候，它是自动的，它会分辨讯号，会亮起来，表示它会把你的声音解析成左右声道，那播放出来。所以咱在听 AM 跟听 FM 最大差别就是讲，你的收音机是两支喇叭是立体的，有人多是有人用的是床头音响嘛，然后两支喇叭，你就可以明确的分辨出 AM 是单声道， FM 是立体的一样的四声道它是立体的没错，但是它可以把它做成那种四声道的效果它就是也是用相位加成的方法。另外有一种叫做 Matrix Matrix 矩阵式的MATRIX 矩阵式的四声道它是利用录音的时候也是声音的相位的这种加成加跟减，然后再去做把声音的分别处理这样讲起来可能大家有傻傻啦我讲一个较简单的例子就是在早期还伫迄个类比时代的时阵，有一款卡拉 OK 叫做啥呢？叫做魔音家魔音家。什么叫魔音家呢？那时候刚推出的时候非常的神奇，很多人喜欢，因为你只要把卡拉 OK 的立体声的那种卡拉 OK 的音源不管是带子或者是 LD 迄个大型的这类似唱片足大的一款 LD 嘛这款这音源你给它放落去经过那种所谓的魔音家这个卡拉 OK 的专用的这种机器那是国内魔音家也是日本的厂商了他们有开发一种叫魔音家的这种音响。它的音响有什么特色呢？它可以把左声道跟右声道没有按那讲看板它可以把这个卡拉 OK 的这个音源
卡拉 OK 的声音经过他来处理，把歌星的声音去掉，你听到的跟他纯演奏啦，纯卡啦歌星的声音没去它有这个功能不止这样子，它更进化到你用的唱歌嘛，伊即马放出来的时候，你若开始唱歌，你的声音有力气，有力气。你听到的喇叭出来的声音是乐队跟你的声音，但是我们唱到一半，忘词袂晓唱的时阵，你的声音无去对不？马上歌星，然后那歌手的声音就接出来，替你唱，你搁想到继续要唱，你就甲唱出来就对你一唱出来，迄歌星的声音搁无去这叫做魔音家，早期就有这个物件，像这种啥方法呢？就是跟我们现在要讲的这种模拟四声道一样的原理，它用相位加减的方式。我讲较简单的就是呢，左声道跟右声道是立体的，歌星的声音站在舞台中间，所以讲你喇叭歌星的那个喇叭歌星的那个喇叭。它是歌星的那个麦克风，他自己有一支麦克风。乐队的话，他就把它分成左边、右边。然后当录好以后，左边、右边都有歌星的声音左边有左边的乐器的成分右边有乐器的成分它不一样就刚才我都要讲，左边是钢琴，右边是什么小喇叭啦、小提琴，有的没有的啦当你把左边跟右边相位颠倒左边不颠倒，右边颠倒把它加起来的时候，变成歌手的声音，一边是反向，一边正向，加起来变成0理论上是0，但是除非两个音量是完全一致就算一致，也会有一些很细微的声音，就是歌星的声音主要声音就是乐器的声音，分得清清楚楚，左边右边有时候鼓手会摆在中间中间就要牺牲鼓手，所以说很多鼓手不会摆在正中央啦，他会摆偏一边用这样的效果，当然是全部用硬体来处理把它相位颠倒然后再把它合成出来。那既然能这样的话，我就摆左边减右边，右边就右边减左边听起来不是要讲，但是还是有差异这样就做成所谓的魔音家立体跟四声道伊嘛同样按那个处理了左边右边，它就是因为用这种处理方式，把两个处理效果一个摆左后，一个摆右后你听到的声音就不一样了整个音场就不一样了你感觉整个都是有音乐环绕这个歌手在你正前方甚至还可以做一些变化这种就是变成所谓的这种模拟四声道这个也风靡一时但是最主要是喇叭不好摆啦，一般家里要摆到4个喇叭，有的除非钉到天花板上，或者就钉所在，而且大家感觉我2支就听得足爽无需要听到4支这毕竟这较多，所以说并没有风靡很久来到即马无同款啦，即马大家要求我同款，为你带家己的电脑间带你的房间你的电脑伫你的头前我房间要安怎布，在我布我喇叭安怎倒，在我倒
我也无需要遐大机啊，我家己要听呀，所以说就可以做出以前安尼大家梦寐以求的所谓的四声道环绕音效，更何况现在媒体又多了，蓝光的东西很多都是有这种所谓的那种多声道环绕音响，电影的影片也是有所以说媒体一多，设备又便宜，真多人会去选择使用这个所谓的环绕音效7+1 7.1，不7.1啦好，咱今日讲到这，下礼拜再见。